高贵妃利用纯妃和皇后的关系在宫中散布谣言，再加上戏子的唱诵，果然让乾隆将污蔑皇后的谣言信以为真。乾隆马上赶到长春宫一探究竟，可是关键时候被温英洛拦下，皇后这才逃过了一劫。原来是皇后为了要皇子，让纯妃来为自己治病的，为了掩人耳目，所以才门窗紧闭。在温英洛的帮助下，纯妃顺利将皇后身上的寒气驱除清了，皇后不久就怀孕了。皇上大喜，将这宫中的好东西都赏给了皇后。高贵妃气得脸都青了，在皇后怀孕期间，温英洛细心看护，生怕高贵妃陷害社稷。果然在温英洛的保护之下，皇后顺利产下了皇子，皇上十分开心，每晚都留宿皇后寝宫。可是皇后刚刚生产完不能侍寝，皇上也只能在长春宫的偏房住下。这时二卿这个面善心黑的人就又动了坏心思，在皇上照顾皇后的时候，故意给皇上递了一杯动过手脚的茶水。在半夜，二卿就趁机勾引皇上，可是皇上是谁，二卿也太小瞧乾隆了。乾隆用自己坚强的意志力清醒了过来，二卿被皇上怒斥滚出去，皇上还将温英洛传来伺候。哎，这二卿真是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，还为别人做的嫁衣，真是可